我是楚言，每个月1号，我都会来这里履行我的职责，出卖我的身体，因为我需要钱，很多很多的钱。他就是我的金主，华城最冷酷、最具权势的男人，周苏成。怎么，还没习惯？对不起，周先生，楚言，江离回来了。所以，我该走了是吗？别忘了我们之间的协议。如果你动心了，那么协议立刻终止。周先生，你放心，我知道分寸，不会让你未婚妻为难的。那就好。你知道我不喜欢麻烦，这是你昨晚的酬劳。谢谢，周先生，还是这么大方。你还有10分钟的时间。知道了。周先生，还有什么事吗？你避孕针的时效快到了，鸡蛋还是不大。周先生，你放心，毕竟我也不想给自己添麻烦。楚言啊楚言，周太太这个梦你做了2年，也是时候该醒了。楚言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明知道苏城有未婚妻，你还上赶着给人家做媳妇，为了钱你就可以这么不要脸，这么下贱！江小姐，对不起。闭嘴！楚言，我不想再在周家，在苏城的面前再见到你，滚！疼不疼？不疼。江离这一巴掌，价值10万，这是给你的补偿。周先生，我的身体可能不值10万，但是我的脸一定不止10万。楚小姐，文先生的精神情况很不稳定，想要跳窗自杀，请赶紧赶过来。文然，你在干什么呀？我已经筹到钱了，很快就可以给你做心脏手术了。妍妍，别骗我了。就算你可以筹到手术费，我也不一定能替他做手术。对不起，是我让你太辛苦了。文然，我不怕辛苦，你答应过我要坚持下去的，你不能食言。妍妍，你想救我，是因为爱我，还是因为我救过你和小溪啊？小溪，小溪，你不要睡，睡了就醒不过来了。姐姐，我好饿，我是不是快要死了？你们的父母呢？父母出车祸没了。以后跟着我们，我保护你们。文然对我和妹妹的恩情，我这辈子都还不完。至于周苏成，只能是我的痴心妄想。他那样高高在上的人，注定不会和我有任何交集。文然，你是我在这个世上最重要的人。等你好了，我就做你女朋友。
我们会结婚，然后生很多很多的孩子。文然，就当是为了我，再坚持一下，好吗？喂，周先生，有事啊？我来我公司聊。周苏成真的愿意帮我吗？可文然的病真的不能再拖了。楚小姐，文先生的病情是越来越严重了，必须尽快进行换心手术。医生，那手术大概需要多少钱？前前后后300万吧。300万！我知道了，医生，我会想办法筹钱的。就是他，就是他，这个真是恶心，好恶心！这种女人一看就不是个正经人，果然我没看错吧？原来是他妈做小姐。是啊，跟这种人做邻居真是倒了血霉。赶紧滚！喂，那个袁江妹是吗？玩一次多少钱？我不是！神经病吧？不接就不接，骂什么人呢？操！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绝症能治，就是缺钱。如果你缺钱，每个月1号到名片上的地址来，一次10万。怎么办？一次多少钱？300万，给我300万我就卖。小钱想疯了吧？你值300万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文然哥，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救你？我说了，给我300万我就卖。卖什么？楚言，我是菲菲啊。如果你最近缺钱的话，要不来我们会所跳舞吧？跳舞？真的多吗？周先生，你来不就是为了这个吗？别说话，专心点。你知道的，我不喜欢你闭眼，把眼睛睁开。为了文然，我必须要让周苏成开心。给你平时2倍的价格，
这个电话不准再打。周先生，我男朋友要做换心手术，可我们实在找不到心源，也没有。楚言，你越界了。我以后不用再来了。为什么？我们1个月见一次，固定的时间，固定的价格。原本维持这样的关系，我们可能走得更远一些。但是现在你打破了这样的平衡。对不起，周先生，是我贪心了。你不用跟我道歉，因为我们的关系止步于此。周先生，楚言，你在周苏成眼里不过是个玩物，怎么敢不自量力去求他的垂怜？这新来的身材可真不错啊，在床上肯定够劲，就是不知道要多少钱才能睡啊。楚言，赚到钱了不该开心吗？你能为了钱躺在周苏成身下，现在只是跳个舞而已，又有什么好矫情的？老板娘，把那牛肉给我带过来。来，坐我旁边来，让方总好疼疼你。不给面子？没有，方总，我敬你。你也配跟我喝酒？只要你今天晚上跟我走，这些钱都是你。抱歉，方总，我只跳舞，不卖身。哎，都到会所跳舞了，装什么清高啊？不就是要钱吗？我给你，拿了钱你就得乖乖的让我。你认识周书成？周先生，对不起啊，我不知道他是您的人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。周先生，还以为你真认识周书成，装了是吧？敢糊弄我，他妈要你好看！你个贱人敢打我！给我把这贱人带上车上去！老子今天不给他玩烂了，我就不姓方！出来混还他妈装清高，当婊子还立牌坊！我操！周先生，救我！走。对周苏成而言，我只是一个花钱买来的床伴。方总，我求求你饶了我！上去，上去！你说你都当婊子了，还装什么蠢？不就是要钱吗？今天把我伺候舒服了，我有的是钱。方总，我求求你放了我，我不要钱！你今天就死在这儿，我也不会放过你。滚！楚小姐，周先生想见你。断都断了，再见面又有什么意义呢？你知道周先生这个人向来是说一不二的，行吧？是啊，他说的话，我从来都没有拒绝的权利。
走吧。我可以学着冷漠，学着狠心，学着忘记。当了周苏成这么久的情人，这还是他第一次帮我。曾一起哭过、笑过、痛过、梦过，关于你所有一切，绝口不提。待会儿我会让人把酬劳打你账上，还是老价钱。周先生，我想请你帮个忙。我男朋友需要换心，可是我们找不到心源，也没有钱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，我求求你帮帮我。我知道这个请求有点过分，但是除了你，我实在想不到还有别人可以帮我。原来你来见我，是为了你男朋友，那你拿什么来还呢？身体。你觉得你值多少？1颗心脏有300万。楚言，不自量力还是要有限的。你凭什么觉得你值那么多钱？周先生，我知道我不值，可是我实在没有办法。周先生，滚下去！小希，你怎么了？姐，我不想上学了。小希，你怎么能说不去就不去了呢？我这么辛苦挣钱供你上学。姐，我们学校开了电脑编程课，除了我，所有同学都交钱报名了。但我知道你现在着急想办法找钱给文然哥治病，我不想让你这么累。小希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办法帮你解决报名费的问题。你乖乖的啊，我待会儿就把钱转给你。你说什么？楚小姐，文先生的心脏病发作了，正在抢救，你赶快回来吧。楚小姐，病人现在暂时脱离了生命危险，但是呢，你跟他讲话还是稍微注意一点，免得再受刺激。文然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需要你出卖身体的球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什么时候出卖身体了？出卖身体？那这是什么？文然，你听我解释。2条路，第一条，我立刻去死。不行，文然，我只是被人恶意报复了，你不能想不开。你不想让我去死，那你陪我。月月，你知道，你是我心里面的一片净土，我不允许任何人破坏它，任何人。楚言，我送你的大礼，你还满意吗？是你做的，江离，你有什么冲着我来？不要碰文然。楚言，我早就警告过你，让你离开周苏成身边，可你还是恬不知耻的往上凑，那你就不要怪我心狠手辣了。江离，你要是敢碰文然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不放过我，我倒要看看是谁不放过谁。如果你还敢继续这么不要脸的缠着周苏成，那你就别怪我让你的男朋友死无葬身之地。不行，不能让江离成为害死文然的定时炸弹。不过，
想要让他停手，只能去找周苏成了。江总，我们家的苏成和江离谈了很长时间了，今天在这里是不是把他们2个的婚事给定下来了？也好，宾客也都来齐了，要不我们一步宴会厅。对不起，周先生，我来晚了。来这儿干什么？苏成，他是谁？你好，我叫楚言，我是苏成的未婚妻。你胡说什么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楚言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我当然知道了。对了，我还有个好消息没有告诉你，还是你让我待会儿去宴会厅上说。你有什么话出去再说。我就要在这说。楚言，我怀孕了。他呢？楚言，我在。把头抬起来。你说孩子是我的，可是我平时有让你按时打避孕针，而且我也有做防护措施。我倒是很想知道，你肚子里的孩子究竟是谁的？周先生，你怕不是忘了，上次在你办公室，避孕针的时效过了，而且你好像也没有。如果你不信的话，我这有验孕棒。你这点小聪明，还是收着吧。帮我立刻预约一个孕检。楚言，我希望你说的是实话，否则你知道后果的吧？上个月例假什么时候来的？上个月7号。那就是42天，太小了，不能抽血，只能做阴抽。医生，我可不可以不做？你觉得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条件？老先生，你一定要用这种方式羞辱我！你放开我，我们有别的方式检查好吗？楚言，这些都是必要步骤。既然你有能力算清，那就每次带着。周先生，请您回避一下，我要开始检查了。如果检查了，我假怀孕的事情就穿帮了。不行，我不能检查。周先生，我不想检查。周苏成，不行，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医生，可不可以不告诉我男朋友检查结果？为什么想拖着孩子上位是吧？我没有。行了啊，像你这种女孩子我见得多了，一边上装的柔弱的，背后啊为了上位什么事都干得出来。不是，别影响我检查。你放松点，这样我根本就不让你去看。好疼，医生，我好疼。疼？现在知道疼了，在外面乱搞的时候怎么不知道疼？你此爱，快好了啊，不然有你受。楚言，你今天受的一切屈辱，都是你咎由自取，又有什么资格盼着周苏成对你手下留情呢？完了，一切都发生了。那个报告可不可以先让我看一眼？楚言，你又想玩什么花样？我只是想看看孩子的情况怎么样。楚言，你究竟是因为孩子紧张，还是因为谎言马上要被揭穿才紧张？周先生，孩子发育良好，已经6周了。真的怀孕了。楚言，你处心积虑算计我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周先生，我想要300万，外加一颗心脏，还有，不要让你的未婚妻找我男朋友的麻烦。凭什么？凭你肚子里的孩子？楚言，你未免太看得起你自己。对，
就凭我怀的，是你周苏成的孩子。你说的没错，他是我周苏成的孩子，所以我更得好好保护他，不能让他受一点伤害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朱颜，你就给我好好待在这里，一步也不准离开。张先生，小姐，请回去。张先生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周苏成。周先生，为什么要对楚小姐这么对起？如果你真的喜欢她，阿贵，不要忘了，他和他妈是害死我妈的凶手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喜欢上他。是那件事情，楚小姐够了！我不希望再听到你为他说一句话。她的男朋友不过是个开始而已，我就是要亲眼看着他一点一点的失去所有，寻找我妈受过的所有。楚小姐，周先生说了，为了肚子里孩子的健康，你必须按时按点补充营养，请吧。你让他来见我，否则我以后也不会吃。哟，还跟我摆上谱了！你一个见不得人的小三，还真把自己当这个家的女主人了。麻烦你去请示一下周先生，就当是为了我肚子里的孩子，请他来见我。怎么想靠孩子上位？你就别做梦了！就算你这个孩子生下来，你也只有被扫地出门的份。我什么我哪句话说错了？都出来当婊子了，还想立牌坊？我们周先生是什么人？只有江小姐才配得上他。你就不要痴心妄想了，装什么可怜？还不吃是吧？你这种人啊，饿死了拉倒。什么时候想吃，自己跪着去捡吧。江小姐，都按你的吩咐做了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他有一天好日子过的。很好，钱我会立刻打到你账户里。楚言，我一次又一次的警告你，你却不知好歹，现在居然还敢不知廉耻的怀上苏成的孩子，那就别怪我对你那个小情人下手。喂，楚小姐，文先生情绪非常不稳定，再这样下去可能会危及生命的。我这就过来。楚言，这是举的。周先生，医生说文然的情况很危险，我要去见他。那就让他去死啊！怎么了？你想带着我的孩子逃跑啊？我没有。楚言，我告诉你，如果我的孩子有任何意外，我饶不了你，更饶不了你那个要死的男朋友。周先生，求求你让我去见文然，不然他真的会死的。我最后跟你说一遍，你不要妄想离开。我去见文然，就跟你同归于尽。好啊，同我。别过来！怎么，还想用自杀来威胁我？好啊，那就赶紧死，省得我麻烦。楚言，楚言，楚言，我马上送你去医院。周先生，你要答应我救文然，否则我死都不去医院。都这个时候，你还想着那个男人？我死不不行，但是你也不想让我肚子里的孩子有事，
楚言，我记得我跟你说过，我最讨厌的就是别人威胁我。别挑战我的底线。周先生，我知道，找一颗心脏对你来说是再简单不过的事。求求你救救他，我求求你。这就是你求你来的。求你，你对自己下手还真狠。不狠，怎么能比你救恩人？楚言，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是希望我歌颂爱情的伟大，还是你主观？周先生身边美女如雨，个个都爱你，怎么能体会我这些凡夫俗子的感情呢？好，楚言，我可以按照你说的做，不过你给我记住，这是我最后一次纵容你。别再伤害自己了，不然你欠下的债，该由谁来还？昨天威胁我成功之后，今天都不敢见我了。不，是周先生的气场太过强大了，任何女人见了都会收敛几分的。从前什么都敢做的楚言，从今以后不必在我面前装小白兔了。周先生，文然的情况怎么样了？放心吧，我已经联系上了世界上最顶尖的手术外科团队，他会没事的。真的吗？周先生，那我能去看看他吗？你放心，我就算飞出去了，我脚上也拴着绳子呢，你只要牵一牵，我自己就会飞回来了。楚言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不再是被我圈养起来的笼中鸟，你可以自由的出入，包括去见你的男朋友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周先生，谢谢你。楚言，我要你心甘情愿的留在我身边，一辈子都离不开我，永远做一个见不得人的情妇。我还真期待你知道真相时候的表情。文然，楚言，这几天你去哪里？我这几天跟着舞团出国了。你还骗我？这是你出卖自己身体了啊！说！我受伤了，这几天一直在养伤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没事的，文然。对了，还有个好消息没跟你说呢，我联系上了国外的心脏病基金会，很快就可以给你做手术了。真的吗？对不起，刚刚是我太冲动了。文然，只要你好好活着，就不是对不起我。都会放心的。文先生真是好福气啊，有这么一个一心一意对你的人。香梨，你来这做什么？出去！文先生怕是还不知道吧？楚小姐怀孕了。什么？我是来恭喜你，恭喜你来当爸爸。楚言，怎么回事啊？文然，你听我解释。楚言，既然你想用孩子绑住周苏成，那我就让你亲眼看着你的男朋友变成一具尸体，被抬出去。
江离，我们出去说好吗？不然会受。这个是处罚统一组报告单，文先生自己看。文然，文先生，你这是高兴的说不出来话了吗？可是我的话还没有说完。江小晴，算我求你，不要再说了。楚言，你有胆子做，没胆子跟人说。那你给周素成做情妇的时候，楚言，你告诉我，是不是真的？啊！楚言，你费尽心机编造的谎言，终究是要崩塌的。是不是真的？你告诉我啊！说。江离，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江离，苏长，周先生，苏长，我来是因为狗仔已经到医院楼下了，你该走了。天元，他是谁？我问你他是谁？啊！我是能救你命的人。周先生，救我命？我都明白。刚才不是说国外来的7个基金会的人吗？原来是你来治我心脏病，我做了这个人的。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说啊！我让你冷静一下，听我说。我怎么冷静？我怎么冷静？我这把我怎么就是你的馈赠啊？你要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你说呀！文先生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就会老老实实接受手术。所谓的爱情和骨气，不过是弱者的遮羞布。说实话，生怕我得罪你的金主，然后他不会花钱为我治心脏病是吧？秋叶，你对我真是用心良苦。可是我说过的，如果你舍不得我一个人死，我们就一起死，一起死！滚！你没事。我没事。周先生，我让刚才的话，你别往心里去。你别当心吧，这是我们俩之间的事，不会因为别人改变。谢谢你，周先生。周元，你觉得那是在救我什么？你是在害我！你还不如拿一把刀直接捅进我心脏里面去！既然如此，我先把命还给你。不要！放点劲，快点！让我死！让我死！放心吧，他的情况你很清楚。喂，说什么？小谢出事了！惨了！你再瞪我先试试，再瞪你只是当。你胡说！我姐不是做那个的。小卡片都发到学校来了，你还来狡辩什么？又不是我一个人说的，全校人都知道了。校长好。
舒淇的姐姐对吧？舒淇在学校跟同学打架的事已经跟你说过了。如果她坚持不道歉的话，学校只能做开除处理。小希，开除就开除，我是不管能不能道歉。小希，对不起，校长，我之后会找学生还有他的家长道歉。今天我先去跟小希解释一下。等一下，楚小姐，家长的私事学校管不着，但是你至少要自觉给孩子树立一个正确的榜样，建立一个良好的价值观。听你说什么？听你说怎么为了钱出卖自己的身体？小希，我为了你和文然哥，我能想的办法我已经都想过了，我还能怎么办？我还能怎么办？这就是你出卖身体的理由吗？让我成为了全校的笑话。怎么会有你这样不要脸的亲戚？真为有你这样的姐妹感到耻辱。放心，我会用你的道歉。小希，被交换把日夜冰封的眼泪。小希，你不要吓我，小希，谁能来帮帮我？我求求你们谁帮我救我去！周思成，先冷静点。周先生，放心吧，妹妹一定会没事的。医生，我妹妹她怎么样了？病人重伤头部，不过还好送来及时，没有大碍，人已经醒了。那我能去看看她吗？这病人刚刚苏醒，现在情绪不太稳定。他说不想见任何人，尤其是你。你说他不想见我？小希他以前最黏我了，我每次去车站送他上学的时候，他都要从车上跑下来好多次，搂我的脖子。他怎么会不想见我呢？我要进去。楚小姐，请你配合我们。医生，我想这里面一定有什么误会。真为有你这样的姐妹感到耻辱。作死，不会用你的道歉。朱颜，你先回家，这边我会安排专人照顾，妹妹一定会没事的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让你不要再来找我苏城，他能给你教训还不够啊！我告诉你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警告，如果你再来这，就要了他们的命！楚先生，让他进去看一下楚小姐，我怕她现在所遭受的痛苦，还没有我妈的1/10。在她一无所有之前，我绝对不会停手。文然，小希，如果我就这么离开，你们对我的恨会不会少一点？我真的好累。
楚小姐，不管怎么样，你能不能想不开？苏长，你听我说。苏长。周先生，行了，现在感觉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刚才谢谢你。既然好点了，那就收拾起你这副不人不鬼的样子。对不起，周先生，实在是因为最近发生的事太多了，是因为江离他。就算我的未婚妻真的做了什么，你也不该忘了自己身份。是啊，楚言。你不过就是周苏成的玩物，怎么能忘了自己的身份呢？楚言，是不是觉得自己付出了很多，却又被自己最亲近的人唾弃？现在应该感觉心里很委屈是吧？可是你的委屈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别忘了自己的身份，你的职责就是哄我开心。如果你一直都是这副失魂落魄的样子，我会立刻把你赶出去的。周先生，我没有这个意思。周言，你不用跟我解释那么多，我现在给你一个选择，如果你不只做我周苏晨的情人，你可以立刻就滚，想好了再来见我。妹妹一定会没事的。楚言，周苏成给你的分寸，不过是他顺手的施舍而已。你还在期待些什么？江离，我怎么了？苏成，我主演的电影《一生一世》票房已经突破30亿了。明天的庆功宴，你陪我一起去参加，好不好？江离虽然蠢，但留着他还有用。我是你投资人，要是你不同意，这种场合我当然该去。真的吗？苏成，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楚言，刚才的话，我才是苏成的正牌未婚妻，而你一个见不得人的情妇吧，也配跟我争？江离，你有什么冤你就冲着我来，这和文然和小七没有关系。谁叫他们是你的亲人？楚言，如果你再继续像一个苍蝇一样在苏成的身边转，那我就要你亲眼看着我把他们一个一个弄死。江离，你不要逼我，我逼你？哎，你在我面前装什么？对了，到时候就用他们的血来庆贺我和苏成的婚礼吧。哎，那个场面一定特别喜庆。江离，你敢动他们试试？楚言，你识相的话，趁早绝不该滚蛋，不然他们都会因为你的不知廉耻而陪葬。江离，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周先生，我想明白了，我以后会乖乖听话的。太疼了，按摩不是越用力越好的。那我明天找个师傅学一下。
今天的事情，你明白了什么？对不起，周先生，是我太贪心了。所有的选择都是我自己做的。那你知道你会怎么做？当然。楚言，要勾引人，还是得先做些话。得这样做才行。或许要错过你才是最后结局，当作是场游戏。我们的爱落幕了，形同陌路了。怎么了，周先生？楚言，我倒不是很介意，不过你确定你可以吗？抱歉，周先生，我忘了。你太心急了。周先生，等一下，我想求您一件事。江离，恭喜你啊！《一生一世》的票房已经破了30亿大关，你现在啊可是名副其实的国民女神了，哈哈哈！导演过奖了，这些啊都是苏成的功劳。哎，江姐谦虚了，圈里谁不知道你和周先生是一对金童玉女啊？咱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这部剧确实好看，不过张小姐的演技，要我说啊，她不止好看。张小姐，好久不见啊！楚言，你来这儿干什么？当然是周先生请我来的。周先生是我请他来的。苏成，你，周先生，好看吗？我在你为我准备的礼服中啊，特意挑了这件由意大利设计师手工打造的。听说你花了几百万，我心疼坏了。那怎么挑了个颜色这么扎眼？红色不好看吗？红色像火，也像血，是充满希望的颜色。苏成，我们约好了一起做访问的，差不多到时间了。怎么？你真不要脸！是啊，我不要脸。对付江小姐，不就是要用不要脸的方法？楚言，你真以为你耍点狐媚功夫，苏成不爽？我才是苏成的未婚妻，而你不过是他的一件玩偶吧？等他玩腻了，就把你丢得远远的。江小姐说的没错，就是一件玩偶。不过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对付周先生的未婚妻，当然要用点特别的方法。你干什么？你少在那里装模作样！江小姐，你为什么要推我？你不觉得你这个方法太低级了吗？低级是低级，好用就行了。发生了什么事？不关我的事，是他自己摔倒的。江小姐，就算你再不喜欢我，你也要考虑周先生的孩子吧。苏晨，你听我说，真的不关我事，我碰都没有碰他。不信你可以去调监控，我连个手指头都没碰到他。江离，如果我的孩子有任何意外，我饶不了你。苏晨，强啊，别装了。你都知道了？我刚才都看到了，你的演技实在。那就要感谢周先生的配合。楚言，你就不怕这样触碰我的底线？我当然怕了，可是什么？可是我想在周先生你的身边待得更久一点，看看
有没有机会做周太太？楚言，你的胆子太大了。想做你周苏城的女人，胆子不大点怎么行？周先生，你还没有试过在这儿吧？要不我们今天试一下？哎，周先生，想不想玩点不一样的？楚言，你什么时候学的这一套？那当然是因为周先生调教的好啊，看得到却吃不着的，永远都是最好的。一朵连接着一朵，不独自飘落，赶走了寂寞。周先生，你忘了，还有孩子呢。你故意的。周先生别生气嘛，我也是一时情难自禁，不小心忘了。他是害死我妈的帮凶，我既然差点被他诱惑，千万不能再有下次。收拾好衣服，我带你回去。帮我解决一个人。小心！经理，江离的家属是哪位？我是他未婚夫。是这样的，江离小姐的左侧小腿是粉碎性骨折，就算做完手术，也会落下终身残疾。女儿，我的傻女儿呀，你怎么成了这个样子？是不是你这个狐狸精勾引我女儿的未婚夫，把我女儿害成这个样子？不是我，是他自己。江伯伯，江离的事情不关楚言的事。你冷静一点，监控我们都已经看过了，黎黎的伤确实是个意外。你们只是想要气死我，我可怜的傻女儿啊！明明知道自己的未婚夫在外面有了人，他还舍不得他，不然我女儿也不会成这个样子。你说，我们这么多年做慈善是为了什么呀？我们还创办了育才助学基金会，又有什么用？老天不长眼，我的宝贝女儿成了这个样子。育才助学基金会，请问你们是江新卓先生和沈安女士吗？你认识我们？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他们偏偏是江离的父母？我叫楚言，上大学的时候曾经受过育才助学基金会的资助。我想起来了，当初是有一个叫楚言的女孩子，10几岁就父母双亡，她带着她妹妹读书打工讨生活，我们看她可怜，资助她上大学，没有想到竟养出这样一个白眼狼。对不起，沈女士，都是我的错，你打我吧。打你？打你是脏了我这手，你这种人怎么不去死？对不起，是我下贱，是我不知廉耻。只要能补偿江小姐1分1毫，你们要我做什么都可以。楚言，这些都是你欠下的债，必须由你亲手一笔一笔的还回来。楚言，好，我就让你去死！你没事吧？来，周苏成，你在我女儿面前，你还护着这个狐狸精！够了，都别说了。苏成，不，周总，我们当父母的不是傻子。黎黎知道你在外面养女人，我们能不知道吗？可是，偏偏这个傻丫头
他只喜欢你。我们这当父母的，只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江伯父，江离的事情我很抱歉，我会尽力补偿的。这是造的什么孽呀！楚言，你真该死！为什么躺在病床上的人不是你？周总，如果以后和黎黎好好过日子，我们当父母的可以一往不咎。算我求求你，念在黎黎的一份痴心，和咱们当父母的一片苦心。周小姐，如果你还念在咱们江家对你有那么一点点恩情，你就离开周总。算我这当父亲的求你了。江先生，你不要这样。周小姐，你这是答应了？我答应，我答应。好，楚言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说上靠我死。楚言，你还真是可恨。明明就是你抢了江小姐的未婚夫，她无法忍受你也是应该的，居然还恬不知耻的说什么要报复。你现在唯一能做的，就是像条狗一样滚出她的世界。楚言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哪儿都不能去。周先生，当初我是为了钱，恬不知耻的跟在你身边，但是现在我已经答应了江小姐的父母要离开你，我求你放我走吧。你是答应了他，可是我没有同意啊！别忘了，我才是你的金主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哪儿都不准去。周先生，我们的开始就是一个错误，既然如此，那为什么不能让这个错误结束呢？既然一开始就是一个错误，那就只能让这个错误继续下去了。楚言，我告诉你，能否结束我们这段关系的主动权在我手里，除非我玩腻了，否则你哪儿都别想去。周先生，我心里清楚得很，在你眼里，我不过就是一个下贱的玩物罢了。我知道我没有拒绝你的资格，可是这次我不想听你的了，你就当我是突然良心发现了吧。楚言，别忘了你男朋友。走啊，怎么不走了？这就是你所谓的良心。我早就告诉过你，不要太贪心了。如果你选择良心，那你就只能放弃你男朋友活下去的机会。楚言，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周苏成，其实我一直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什么问题？为什么是我？你周苏成要什么样的情人没有？为什么偏偏要把我这样一个人留在你身边？说呀，为什么？楚言，有些问题问的太多，对你没有好处的。你现在什么问题都不用想，你只需要乖乖待在我身边，把这个孩子生下来就行了。周苏成，你让我觉得自己像个被凌迟的罪人。那就好好回去给江离赎罪，不只是对江离，还有德母亲。以后这样的机会还会有很多。江小姐，您的燕窝炖好了。滚开！我不需要你假好心。江小姐，
是周先生特意嘱咐让我来照顾你。你想怎么样对我都可以。我希望你立刻去死，立刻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楚言，楚家就是因为有你这么个害人精才会家破人亡的，你身边的人都不会有好下场的。江小姐说的对，我就是个害人精。我这就去把碎片收拾好，不打扰江小姐了。疼吗，楚言？可你现在的疼，根本都比不上我的1/1000呢。怎么回事？是我自己不小心打翻了燕窝，把手弄伤了。那就重新做一份，或者让他点心。是。疼吗？周苏成，你到底要怎样才能放了我？楚言，周苏成，自从遇见你，我好像掉进了泥沼里，越陷越深。我真的感觉自己已经快疯了。再这样下去，我真的会被你逼死的。周苏成，为什么不肯放了我？你为什么就是不肯放了我？楚言，如果我跟你说我爱上你了呢？楚言，如果我跟你说我爱上你了呢？楚言，我好像爱上你了。只要你同意留在我身边，除了周太太的身份，我什么都可以给你。周苏成，我欠江家的实在是太多了，不能再对不起江小姐了。你对文然的感情只不过是一种责任，就像我对江离一样的。周苏成，所以你现在是在说什么？江小姐因为我终身致残，所以你不能始乱终弃，但是你又爱上了我，自古忠义两难全，对吗？只要你同意留在我身边，我可以把你藏起来，跟江离隔开，他永远都不会知道你的存在。周苏成还真是个彻头彻尾的渣男。还真是个彻头彻尾的渣男。楚言，你跟我本来就是同类，用清高这样的事情根本就不适合我们。只要你同意留在我身边，你就可以得到你想要的一切，这样不好吗？周苏成，我们会有报应的。报应？报应算得了什么？我们只需要享受好当下就可以了。待会儿阿鬼会过来给你送一套裙子，陪我去参加一个应酬。我过去谈点事，你在这里待一会儿。人家看中那辆法拉利，你答应买给人家的。下次买。
不要嘛，上次挨了你老婆一巴掌，难道不止一辆法拉利吗？原来周苏成带我来的是一个二奶聚会。也是，像我这种身份，确实挺适合参加的。喂，你是周先生带来的吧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原来是想借此上位啊。不好意思，去下洗手间。装什么装？装再狠也是个小三，我还以为可以转正呢，还不是个生育机器。小三，楚言，你这辈子算是也洗不清楚了。你还真是现实啊！还记得你当初有求于我的时候，连一句我都不敢说。像我这样没良心的女人，你还留在身边，你就不怕看多了长针眼吗？别搞得这么老派，像坏一样，说话不太重。那我会在嘴上涂满毒药。楚言，伶牙俐齿的人设玩久了，我会看你的。如果要装小白兔的话，就给我一直装下去，别跟我闹什么别扭。我没有闹别扭。没闹别扭。我没有娶你，你难道开心？我了解你想当周代理的心情，不过你这么小气，你配吗？我还记得，刚才有个人跟我表白，是你吗？我爱你，但并不代表你无所畏为。楚言，你给我记好了，你存在的意义，只是为了取悦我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尽职尽责的。老板。这是主人。周先生，人家也想要最新款的法拉利嘛，买给我啊！楚言，这样很有意思是吧？做小三不就是这样吗？你图我的美貌，我图你的钱，我做错什么了吗？楚言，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特别，我就拿你没办法了？姐姐你好，我叫树树。姐姐怎么啦？脸色不太好，不如你先休息一下，我陪着周先生吧。周先生，难不成这个位置还要竞争上岗？不需要。不敢不稀罕。姐姐你放心，我不会跟你抢周先生的，周先生是大家的。楚言，你看看别人，同样是小三，既然周先生身边有这么多莺莺燕燕陪着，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喂，楚言，是我，江小姐，我有件大礼要送给你，是关于你男朋友。现在快过来吧。你在说什么呀，江小姐？喂，喂。是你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用这么防备我，我也许是现在最能理解你的人。就算一次一次被伤透了心，却依然心存侥幸的
觉得他会回心转意。这应该就是你一直等待楚言的态度吧？可是如果你一直认定的那个人已经死心塌地的爱上别人了呢？你什么意思？他应该没有用过这样的眼光看过你吧？哪怕一眼。这能说明什么？是妍妍为了我才和他逢场作戏的，假的，这都是假的。那你再听听这个。周思成，文然对我来说不过是个累赘，我只想永远和你在一起。文然，你怎么样？你不要吓我！楚言，你根本就没有爱上过我，是不是？我真是傻，我怎么会爱上你这么一个没心没肺的女人？如果再给我来一次机会，我当时一定不会救你。楚言，你真可怜，只不过一个合成的录音就能击垮你的未婚夫。我更可怜，周苏成甚至连一个眼神都不愿意给我。快准备肾上腺素，病人快不行了！文然哥，快吓我！文然，楚小姐，现在病人情况非常不好，再找不到心源的话，全部过去打他。赶紧。周先生，怎么后悔了？周苏出什么事了？文然太快不行了，必须要2小时内找到心源。周苏成，我求求你帮帮我！所以你来找我，又是为了你男朋友。周苏成，求求你，如果文然死了，我也活不下去了。楚言，我告诉你，我最讨厌的就是别人来威胁我。如果文然死了，不言就不会像现在一样痛苦了。周先生，刚才演的可以，酬劳会打你账上。先生，文然情况怎么样？楚小姐，做好心理准备了。什么叫做好心理准备？找不到心源，我们也没有办法，我们已经尽力了。楚小姐，请走。有医生当即要通知心源找到，已经赶快回手术室。周苏成，起来吧，先生。楚小姐，医生，怎么样了？手术很成功。成功就。周苏成，手术成功了。楚言，开心吧，我很快就会让你知道什么叫绝望。
先生，楚小姐，文然现在情况怎么样？病人已经醒了，正好他说想见你。见我？我怕。放心，手术很成功，现在他不会那么容易受到刺激。啊，去吧。我说让你不见，你就不会见。你刚刚帮了我，我会良心不安的去。傻瓜，快去吧。帮我调一下医院监控。文然，你现在……楚言，如果你把孩子生下来，可以的话，我想做他爸爸。文然，如果你还留在我身边，我会原谅你，哪怕像以前一样骗我也可以。文然，我的谎言差点就害死了你，我不能再欺骗你了。文然，不如你做他的舅舅，我想你一定会是世界上最好的舅舅。舅舅，楚言，你现在连骗我一下都不愿意了是吗？文然，你对我来说就是亲人。我的哥哥是和小溪一样的家人，我对你永远都不会有别的情感。你爱的到底是谁？我要听你亲口说，你是不是爱上那个周思成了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，我早就爱上他了。文然，我不会再骗你了，但是我也不会和周苏成在一起。我会离开他的。我明白了，楚言，你走吧，我不想再见到你了。文然，你走吧，你走啊！既然我这条命是你施舍给我的，那我亲手把它还给你。我一定要让你后悔一辈子。周先生，监控调查显示，江小姐进入过文然的房间，文然受到刺激才导致病情发作。苏成，这么着急找我来，有什么事啊？张丽，我们的婚约取消了。什么？苏成，你不是答应过我，以后会跟我好好过日子的？而且我是因为你才出了车祸，你不能……车祸的具体原因，你难道不比我清楚？你自己在背后做了些什么？不会以为我不知道。苏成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听不懂？好，那我就一件事告诉你。当年我妈跳楼自杀，所以导致了周氏的股价暴跌，而你们江家也在其中参与一脚。苏成，你听我解释。只可惜江家没有得逞，后来想着用婚约捆绑周氏。苏成，我是真的爱你，苏成。张丽，其实你知不知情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影响了我的复仇计划。苏成，你在说什么？你知道为什么我一定要让楚言留在我身边吗？因为他的母亲就是颜如晴，那个跟我妈出轨的女人，那个害死了我妈的罪魁祸首。你说什么？张丽啊，你会帮我的，对吧？楚言，苏成他要跟我解除婚约，没有他我会死的。
着急，你人在哪？我马上过来。江小姐，江小姐，你要做什么？千万不能冲动，你不要过来！楚言，我现在已经什么都没有，我求求你把苏晨还给我，我不能再没有他了。我早就告诉你，不要太担心。如果你选择良心，那你就只能放弃你男朋友活下去的机会。为什么事情会变成这样？谁能告诉我该怎么办？不愿意对吗？江小姐，我答应我会离开周苏城，但是现在真的不行，你再给我一点时间好不好？我发誓，我这辈子我不可能跟周苏城在一起。楚先生，这样对涂小姐是不是太残忍了？如果现在停手还来得及。当年我妈就是从这个天台掉下去的，她要还债的话，就让她连本带利的还回来。我发誓，我这辈子我不可能跟周苏城在一起。那你让苏城来接我，你让他亲口跟我说，他不会跟我取消婚约的，不然。楚言，健康、尊严、名声，我已经什么都没有，我只要苏城，我只要苏城。你让他不会跟我取消婚约，不然我就去死！江小姐，是苏城是吗？是不是苏城？你让他来接我！你让他现在就来接我！喂，楚言，伟人都出事了，你赶紧过来！是什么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苏城是吗？是他答应来接我，你回答我！不是周苏城，是我男朋友出事了。是我男朋友出事了，我要去见他，我要去见他！你不能走！不行，不能让楚言离开，不然周苏城不会放过我的。楚言，我不会再相信你的鬼话。是你从我身边抢走了苏城，是你亲手毁了我的幸福，是你逼死了我！江小姐不要！江小姐，你抓住，千万不能松手！楚言，我恨你。楚言，你真可怜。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！为什么？楚言，你先冷静，冷静下来好不好？文然死了，江小姐也死了，是我害死了他们，是我害死了他们。没事的，没事的。我们先去送送，就去送江流最后一程。楚言，我要让你亲眼看到江离的尸体，让你一辈子都活在害死他的阴影下。真可怜啊，这么年纪轻轻就想不开。这种小姑娘十有八九都是为情所困。才会不深爱的一切，可人夺不走我的选择。人之间你这个贱人！没事吧？你抢了我女儿的未婚夫，又害他断了腿，现在又逼死了他，还上位了。你高兴了？你满意了？
江小姐，我说对不起。楚言，你们想要怎么样对我都可以，我绝对不会还手。她是我唯一的女儿呀，我以后该怎么办啊？嬷嬷，你冷静点，不管他的事，是我要跟江离解除婚约，所以才导致他跳楼自杀，跟楚言没有关系。你不知道你这么说会害死他吗？你为什么要跟他解除婚约？你说为什么？我说，我也没办法。江苏城，我求求你不要再说了。因为我爱上了楚言。天，周苏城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我当然知道，我现在很清醒，而且我现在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清醒。我当然知道，我现在很清醒，而且我现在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清醒。够了，都不要再说了。下次才不要出现在我们面前。楚言，我说的是事实。我让你滚！不要听这个人，不然他很想等我，他不会就这样丢下我不管。我让你等等我，我马上就来找你。周苏城，你这样对待楚言迟早有一天会后悔的。如果你还不停手，那就由我来对付他。楚言，文然哥死了，你现在可以和这个奸夫双宿双飞了，这下你开心了吧？文然他不会死的，小希，你是骗我的，对不对？文然哥他不会死的，对不对？我多希望这一切都是假的，可我告诉你，文然哥是我亲手送去火化的，他真的已经死了，被我曾经最爱的姐姐楚言害死了。楚言，其实真正该死的人是你。小希，小希，楚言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楚言，楚言，怎么定格在默默触屏和发信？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像个字不量力的负重，完不成。楚小姐，你刚流产，需要好好休息，不能剧烈运动。孩子没了，我知道了。楚言，出去，我不想再见到你。周苏城，得偿所愿了，开心吗？恭喜你啊！害死了文然，
害死了江小姐，让我成为了一个彻彻底底的罪人。为什么不杀了我？你为什么不杀了我？发什么疯啊你！朱颜，你明明有很多次机会的，可是你依然选择欺骗文然，伤害江婷。你现在所造成的罪，都只不过是你自食恶果。你现在所遭受的罪，都只不过是你自食恶果。对，没错，是我恬不知耻，当了你的情妇，是我放荡，勾引江小姐的未婚夫，是我害死了她，是我害死了文然和江小姐，是我毁了这一切。你为什么不杀我？为什么死的不是我啊？朱颜，周苏成，我走了，我这辈子不要再见到你。我记得我跟你说过，是否结束我们这段关系的主动权在我手里。周苏成，待在你身边的每一秒，都让我觉得像身处地狱一样，备受煎熬。现在，孩子也没了，文然也死了，你还有什么能留得住我？朱颜，你遭受的痛苦还不够，远远不够。朱颜，我记得你好像还有一个快上大学的妹妹是吗？一个畏罪自杀小三儿的妹妹，你还真是一个称职的好姐姐。我告诉你，你这辈子只能是我的。我不管你身上背负着几条人命，已经3条了，你都只能待在我身边，苟延残喘的活着。周思成，你如果非要我待在你身边，那你得到的只会是一具尸体。想离开我是吗？好啊，我希望你不要来求我。周苏成，我们终于分开了。你这个害死人的小三！我要去找校长，怎么让你这种人教我们的孩子？首席的姐姐对吧？她已经1个多礼拜没来上课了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只能开除。初言，不管你接下来要经历什么，都是你罪有应得。咱们今天这次运气太好了，捡了一个极品。大哥，这次是我发现的，能不能我先来？你还别说，这脸蛋儿，这身材，我这……别碰我！哎呦，还是个烈性子，我最喜欢驯服你这样的了。
你这种女人不是就是给男人睡的吗？在我面前装什么贞洁烈女呀？是啊，楚言，不管是你的身子还是心，早就已经烂透了。滚！楚言，周苏成，不对，一定是我又在做梦了，不然怎么会看见你呢？楚言，是我。周苏成，你说我怎么就这么爱你呢？不过，我更恨，如果不是因为我的生活也不会变得一团糟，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也不会离我而去，我更不会害死江小姐。周苏成，我宁愿这辈子都没有出现在我的生活中。楚言，你喝多了，我送你回家。家，我没有家了。这位先生，你愿意晚上收留我一下吗？晚上我可以陪你过夜啊。先生，今晚留下吗？楚言，你喝醉了。喝醉了又怎样？反正我就是这么下贱，放心，不用你负责。所以，你也觉得我脏，对吗？楚言，如果我们两个人没有那么多恩恩怨怨，或许，可惜你害死了我母亲，可惜这个世界上没有如果。小七，你这几天都去哪了？怎么一直联系不上了？楚言，明天是文然哥的尾期，明天上午10点，我们公墓见。喂喂喂喂！算了，至少联系上。小七没事就好。小七，怎么穿成这个样子？好看吗？金主给我买的。什么金主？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姐姐，我是跟你学的呀。我现在也成了有钱人的小孩，你开心吗？我知道你是生我的气，但是我已经跟周苏成分开了，千万不要因为生我的气而做这些。你想干什么？
我在学校被骂有个小三姐姐的时候你在哪里？我让哥死的时候你又在哪里？你现在装出这副假惺惺的样子，真让我觉得恶心。我知道你生我的气，你知道什么？根本什么都不知道。我有多爱文然哥，你知道吗？你在说什么？文然哥爱了你多久，我就爱了文然哥多久。我本来都想好了把他埋在心里的，可是你却把他害死。楚言，你这种人根本不配得到爱。你欠文然哥，我亲手讨回来。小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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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姐姐，我是跟你学的呀。我现在也成了有钱人的小哥了，你开心？小希呢？把小希交出来！你陪我睡一觉，你还搞什么？滚开！别碰我！你他妈的，你妹妹都是出来卖的，你跟我装什么纯啊？放开她！这是你女人，跟她没有关系。也对啊，楚言，像你这样的女人，什么事情做不出来？小希，周苏成，能不能帮我找到我妹妹？周苏成，能不能帮我找到我妹妹？你怎么在这儿？小希，你没事吧？周先生，我想跟着你。我姐姐怎么伺候你，我就怎么伺候你。我敢肯定，伺候的肯定比她还好。看到了吧，楚言，你妹妹就很会做事儿，她明白自己的优点，而且像18岁这样的女孩，我还真佩服。你们，周先生，周苏成，如果敢动我妹妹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楚雪，如果你想回去的话，可以随时回去找你姐姐。能伺候周先生是我的荣幸，怎么会后悔呢？楚言，只想你赶紧滚，别打扰了我和周先生的幸福。小希。别再勉强自己了，他是不会回来的。你为什么还在这？是等着看我这副狼狈的样子，然后再一五一十的告诉周苏成。楚言，周先生从来没爱过你，你放过自己吧。爱，情妇要的是钱，又不是爱，而且像我这种人，怎么配得到爱？可是我爱你，从我第一眼见到你的时候，我就爱上你了。可以选我吗？以后我来保护你，不会再让人欺负你了。阿鬼，有时候我真的想不明白，你和周苏成为什么死盯着我不放？这次你们又设了什么圈套，等着我往里面跳？啊？楚言，我是真心的。真心？好啊，
那我问你，你现在能让小希离开周苏城吗？不能，做不到，对吗？真心真是廉价。初言，我带你去找小希。周苏成，你让我进去，我要见小希。周先生要开门吗？随他去。你为什么要这么自甘堕落吗？跟你学的呀。我已经跟周苏成睡过了，不得不说他真的很厉害，比那些偷偷懒的人多了。楚曦，到底知不知道，你还有2个月就要高考了？你不想毁了你这一辈子吗？我要高考做什么？跟你一样，大学毕业之后做人家的小三吗？怎么，戳到你痛处了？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去做人家情妇的时候，文章哥的心有多痛？小希，我知道你恨我，但是姐姐求你，别用这种伤害自己的方式来报复我，好吗？你给我放手！朱颜，你该走了，再不走，也只能是自取其辱。朱颜，你该走了，再不走，也只能是自取其辱。苏成，放了我妹妹，就当我求你。放了她？凭什么？我的事不要你。楚曦，你不走也行，咱们3个可以一起。楚曦，无论如何，你必须跟我回去。放开！我死也不会跟你回去的。楚曦，不管你是不是铁了心，都要跟着周苏成。对，我想好了，我就要跟着他。好，楚曦，如果你已经决定好了，那从今天开始，咱们俩就断绝关系，我就当这辈子从来都没有过你这个妹妹，断绝就断绝啊！反正在我心里，我姐姐已经跟文然哥一起死了。周思成，你赢了。楚颜，你终究把自己活成了一个笑话。楚颜，记住现在的恨，好好品尝我妈的痛苦和绝望，一辈子也别忘掉。
喂，楚曦的姐姐对吧？楚曦怀孕了，不过胎儿还小，6周，属于早孕了，可以尽快做手术。楚曦，告诉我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已经看到了吗？我怀孕了，安楚你，想不想知道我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？我告诉你好不好？啊，你行，你闭嘴，你闭嘴！是周苏成的，我也怀了周苏成的孩子。不要再说了，我的好姐姐，这都是你教给我的。现在我也成了有钱人的生育机器了，你开不开心？楚言，这都是你的报应，是你爱上了周苏成，是你不要脸做了太子，害死了文然，害死了江离，可是毁了自己唯一的妹妹。够了。周苏成，放了我妹妹。你觉得你有资格这样跟我说话吗？对，我现在有什么资格管你和小希？周先生，我就问你一句话，这孩子怎么了？生下来啊，我养。我感到恶心。听姐姐的话，这个孩子不能要，让他打掉。你不是也怀了他的孩子吗？凭什么让我打掉？既然你想当小三儿，那么全家都当小三。等这个孩子出生之后，我也叫他当小三，你一起当小三。舒淇。周苏成，我现在后悔了。当初在桥边遇见你，我就应该拉着你一起跳下去，后面也不会发生这么多事。楚言，周苏成，小希她不能生下这个孩子。如果你还残存了那么一点点的良心，求你放了他，不然我就拉着你一起死。去到手术外面排队去。这个孩子不能生下来，偷偷打掉，就当是我意外流产了吧。患者选择的黑土地，我做流产手术的时候把病人的子宫刮穿了，我们无奈只能摘除了他的子宫。现在他失血过多，很可能再也醒不过来了。怎么可能？我妹妹她还那么小，她还有那么美好的人生。医生，
我能不能请你帮我个忙？这张银行卡里的钱足够付我妹妹的治疗费和以后的生活费用。如果等她醒来后我还没有回来，请你帮我交给她。周苏成，陪在你身边的女人那么多，你为什么还要碰小溪？为什么？周苏成，你知道吗？小溪原来是他班上成绩最好的学生，他本来可以有很美好的未来。水然，你到底想说？因为你，他流产大出血，躺在医院里，现在都醒不过来。是你毁了他的未来。如果我妹妹醒不过来，水然，你该死！楚言，周苏成，我谢谢你，让我这么真切的感受到恨一个人是什么感觉。我恨你，我恨你！楚言，跟我走，跟我走。你为什么要救我？你就不怕你的主子生气吗？楚言，我早就告诉你答案了，我爱你。够了！我求求你不要再说这些假惺惺的话了。你觉得我会信你吗？你和周苏成一样，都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他毁了小溪，毁了我唯一的妹妹，恨不得她去死。我恨她身边的一切，包括你。你还想着报复他吗？放过自己吧，楚言。你斗不过他的，忘了他，好吗？这是我这些年的积蓄，虽然不多，但也足够你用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楚言，这是我欠你的，我会用我的一切来给你赎罪。周苏成，还真是感人至深的疑惑，被感动了吗？是不是看着我还没死，还挺失望的？让你再死一次！楚言，不要冲动。周先生，是我背叛的，所有的惩罚我都愿意承担，只要你放过楚言。那你愿意为他去死吗？是。那你怎么想的？在你害死文然和江离之后，身上想再多背负一条人命是吗？周苏成，你现在这一套对我已经没用了。我看你们狗咬狗，高兴还来不及呢。听到了吗？在你拼死也想保护的人面前，你什么也不是。不论他怎么看我，我都会保护他。周苏成，
你永远不会明白这种感受的，因为你根本不懂什么叫做爱。我倒想看看你要怎么保护他。来人！周书成，要干什么？你给我过来！放开我！楚言，楚言！不要过来！再过来，我就杀了你！楚言，还想杀我呢？那这一次可要听准了，往这儿逃。如果我死了，你妹妹可就没命了。周思成，是不是只有我死了，你才肯放过小希？还想用自杀来威胁我呢？你觉得我还吃你这套吗？反正你也不打算放过我和小希了，我还不如自己动手。周思成，我的人生已经变成了一滩烂泥。我究竟做错了什么？你还要我怎样？楚言，我是爱你的，只要你答应我乖乖留在我身边，我就会给你妹妹进全世界最好的医疗团队给她治疗。周思成，你还要我继续留在你身边做情妇？你把一个无时无刻不想杀了你的人留在身边，你睡觉就不会怕吗？你只需要做选择就好了。周苏成，我一直隐瞒自己的真实身世，从来没有想过要跟你争些什么，这些都是你逼我的。八鬼，藏得够深。我以为你不会来了。你是跟了我10几年的保镖，又是我同父异母的弟弟，你的认亲宴我怎么能不来？对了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未婚妻楚言，或许你可以叫她一声嫂子。别，跟我走，以后我来保护你。我们夫妻之间的事情，好像也轮不到你来插手。够了，反正在你们两个眼里，我不过就是个筹码，是个下贱的玩物。既然要抢，那不如我去多勾引几个人，大家一起抢，怎么样？楚言，这位先生，这位小姐，请问有什么事吗？文然，文然，你认识我弟弟？文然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什么弟弟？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呢叫林木奇，从小生活在马来西亚，这次回国来呢是为了寻找失散的弟弟文然。你在胡说什么？你就是文然，你和文然明明长得一模一样，你为什么不肯认我？你是不是生我气了？这位小姐，你真的认错人了？文然，你不要我了吗？小姐，你真的认错了。不过看你的样子，真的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如果不嫌弃的话，我们交个朋友。文然不会露出这样的笑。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对不起，大概是我唐突了。楚言，给我过来！
过来！本就是意外，硬币翻旋为真爱，为侥幸可以相爱，走了出。放开我！楚言，文然已经死了，被你亲手害死的。就算文然现在还活着，你觉得他还会想见你吗？文然，乖乖听话。虽然文然不能死而复生，但你妹妹还活着呢。你的名字是启示，让我执迷。怎么可能愿意见到我？他真的已经死了，被我亲手害死。周思成，如果文然当初没有遇见我多好，他也不会被我这种放荡下贱的女人给害死。楚言，你现在说这些已经没有意义了。是啊，如果当初我死在那个桥洞下，文然就不会遇见我，我们也不会相遇。周思成，遇见你，我后悔。周思成，遇见你，我后悔了。楚言，我知道你最近很累，东湖的花最近开得特别漂亮，我带你去逛逛。不用，我回去休息一下就好。我先回去了，免得打扰你的兴致。楚言，明天中午我回到公司来接。遵命，老板。会偶尔想想我吗？我只是帮我去查一下那个叫林木奇的人。楚言，在你的心里，我就跟一个魔鬼一样，是吧？周先生，我这人命贱的，受不住你这样对我，你还是像以前一样对我。嫁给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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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嫁给他。楚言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忘掉过去，这次只是周苏成和楚言。周思成，林先生，楚小姐，哦，或者说文然曾经的女朋友，真遗憾呐，周苏成帮你挡下了那一刀，不然的话，在手术室里面的就是你了。是你做的，为什么？我已经知道害死文然的人就是你了。我弟弟那么爱你，你竟然背叛他，害他因此丧命。对不起，我对不起文然。别装了，
你已经把文然抛之脑后了，去接受周苏成的求婚了。楚言，你凭什么得到幸福？我告诉你，我就算把你杀了，我也不会眼睁睁地看着你跟周苏成在一起。林先生，对不起，我要怎么做才能补偿你？补偿我？那就嫁给我。刚炖的鸡汤对你的刀口恢复有帮助。自甘脱落在大腿里发挥极致，我们经得起几次尘世。看来这刀我没有白挨，能换来你的关心都值了。周苏成，我承认，我曾经非常恨你。是我看到你替我挡刀的时候，我的心居然在疼。虽然我现在做不到不恨，但是我决定让它过去。楚言，周苏成，我们结束吧。林先生向我求婚了，我打算接受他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要这样，楚言？周苏成，我不用知道为什么。我曾经确实很爱你，但是我也从来不敢奢望。后来实在是发生了太多事，我已经没有力气去爱你，也不想继续恨了。周思成，再见了，祝你幸福。为只摊开棋局，舍弃昨日再割破。想知道文然自杀的真相吗？你说文然出事的那天吗？好像是有一个人进到他的病房，然后里面传来吵架的声音。那个人叫什么？阿鬼。阿鬼？周苏成，如果文然自杀是你在背后动的手脚，那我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楚言，阿鬼，文然自杀那天，周苏成是不是让你去找过他？你到底对他说了些什么？你从哪儿听来的这些话？我没去找。那天发生了什么我都已经知道了，你现在继续骗我又有什么意义呢？阿鬼，我上辈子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不要这样对我！楚言，如果你真的想知道真相的话，去找一下你妈的遗言，那里有你想要知道的答案。妈，你曾经告诉我，永远都不要打开它。可是，遇见周世南这个恶魔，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噩梦。周世南，周苏成的父亲。周世南把我囚禁在地下室的3个月，我每天过得生不如死。为什么？我说了无数遍，我根本就不爱他。为什么他就是不肯放过我？
姨，你为什么要待在这儿？好孩子，能带我出去吗？如果不是那个叫周苏成的孩子，我根本没办法逃出周世南的魔掌。希望他和他的母亲永远不要遭受我曾经的痛苦。周苏成，楚言，如果你是想问文然的事情，周苏成，当初你在桥下救下我的事，是不是早有预谋？为什么你总是在危难的时刻突然出现？难道这一切真的都只是巧合吗？楚言，你听我解释好吗？周苏成，你见过我妈妈，对吧？周苏成，谢谢你，曾经帮过我妈妈。楚言，过去的事情我本来不想再提，但是既然你都知道了，那我也就不瞒着你。当年在桥上的事情的确不是一个意外。我爸之前深爱过一个女人，而那个女人就是你妈。我之前恨过你妈，也恨过你，因为你跟她实在太像了。楚言，我刻意的接近你，就是希望你能依赖我，爱我，我想捆着你。但是我也没有想到，最后走不出来的人竟然是我自己。但是我爱你这件事情是真的。所以文然、小谢还有江小姐，这些所发生的一切事情，都是你一手策划的。不是的，这些事情是个意外。意外？你一定觉得是我刺激了文然，所以导致了文然自杀，而害得小谢之前昏迷不醒，是吧？这是文然病房以及我们周家的数据监控，你可以随时拿去查看。你说的这些都是真的？那江小姐呢？江离她没有死。你说什么？我也是前几天才知道了这个事情。江家把她送去国外疗养，抱歉，之前一直没有找到机会告诉你。真的吗？江小姐她真的还没有死？我前2天还见过她，她恢复得很好。她还说她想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我们的婚礼？楚言，我想再次跟你求婚，嫁给我好吗？忘掉过去，我们重新开始。成为我周苏晨的妻子，我会倾尽我的所有和一切来保护你，来爱你。周苏成，为什么你偏偏在我决定彻底放下的时候，让我知道了这一切？我们真的可以重新开始。楚言，我知道你是爱我的，我求你，给你和我一次机会好吗？楚言，你终究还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喂，我上次说的我们结婚的事儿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快放开！
周苏成，也许我们可以有另一种结局。既然你曾经为我们的未来而努力过，而我也该为我们勇敢一次。楚小姐，来聊一聊我们订婚的事吧。抱歉，林先生，我不能和你订婚。你说什么？楚言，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？林先生，我不能嫁给你，因为我忘不了周苏成，我这辈子只会跟他在一起。楚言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收回刚才的话，说你会嫁给我，说！抱歉，我曾经因为我的谎言害了很多人，我实在是不能骗你了，忘了我，也当放了你自己，好吗，文然哥？文然哥，你对我来说是比生命还重要的亲人，你就算骗得了我一时，你也骗不了我一辈子。既然你已经认出来了，好，那你也应该知道我为你死过一次了吧？结果呢？结果是什么呀？你要跟周苏成在一起，我都已经退让到这样的地步了，你却告诉我，不管你心里面有谁，你只要留在我身边就好了。你为什么还是不愿意？为什么？我真的不能跟你在一起，这样不仅侮辱了爱情，也侮辱了你。侮辱了我，楚言，你知道吗？我这辈子受到最大的侮辱，就是来自于你。既然我的真心你不屑一顾，接受我的恨吧。既然我的真心你不屑一顾，接受我的恨吧。文然哥，你要干什么？楚言，既然得不到你的心，那就得到你的身体，就像你曾经怀上周苏成的孩子一样，也怀上我的孩子，这样你就离不开我了。文然哥，你疯了吗？对，疯了。这是人鱼尸体，为了得到你，是我的。文然哥，不要，我真的不要。别说话，现在整个会所都是我的人，不要妄想有人会来救你。云烟，你是我的了。不敢！周苏成，我来了。周苏成，周苏成，你放过文然哥吧。不用你跟我说钱。是啊，周苏成，有本事就把我杀了，不然的话，只要我活着一天，我都会缠着你们。你们也别想安稳的在一起。林先生，不对，现在应该叫你文然子。我不但不会对你动手，我还会保证你下半辈子的安稳。我答应过楚言，要让他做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幸运。如果你出了事，他会难过的。难道周苏成这次是真心的？楚言，不管周苏成伤了你多少次，你的眼里还是只有他。我也是时候该退场了。楚言，是不是该谢谢你，又施舍了我一条命？文然哥，不是的。不是什么？输的彻彻底底。恭喜你，你成功傍上你的金主。文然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从来就没有爱上过楚言？你说什么？我怎么可能不爱他？我是这个世上最爱他的人。爱人，不过是你想象中的楚言，而你想象中的楚言，她是一个柔弱的小女孩。你需要她依赖你，所以你保护她、占有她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你根本就不是爱。而真正的楚言是什么呀？他极端，他暴躁，他愤怒，他
甚至不惜为了你用割腕来威胁我。这样的主演，你见没见过？你根本就没有爱过主演。主演，我们走吧，这里有我的人看着，他不会有事的。你根本就不懂！我最爱的。别回头了，如果你不希望他再受伤害的话。楚言，现在其他的事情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的未来。对了，你还没有告诉我你的答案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对了，楚言，你还没有告诉我你的答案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，周苏成，我从很久很久以前就愿意了。周苏成，你放屁了！对不起，我刚才太激动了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楚言，谢谢，谢谢你愿意再给我一次机会。那你可要好好把握这次机会。你要是再敢骗我，那我这辈子就真的不会原谅你了。放心吧，这一次我一定会给你一个最盛大、最浪漫的婚礼。走，然后让你从天堂跌到地狱。周苏成，我们一定会幸福，对吧？干嘛呢？雅经典呢？苏成，江小姐，楚言。江小姐，楚言，请我看。谢谢你，江小姐。你现在怎么样了？从鬼门关走了一遭，算是想开了很多事情。毕竟强扭的瓜不甜，放手也不见得是一件坏事。江小姐，你也会找到自己的幸福的。谢谢楚言，你真可怜，直到现在还被祝福中蒙在鼓里。楚言，苏成，苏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我的新娘，妍妍，你真美。苏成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感觉就像在做梦。其实我一直都梦想要嫁给你，可是真的到了这一天，我却觉得一切都不真实，不真实到让我有些害怕。苏成，如果这是一场梦的话，你现在叫醒我还来得及。
现在还觉得这是梦吗？周苏成先生，无论贫穷富有疾病，你都愿意娶你身边这位江离小姐为妻吗？我愿意。那么江离小姐，无论贫穷富有疾病，您都愿意嫁给您身边这位周苏成先生吗？我愿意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有2个新娘啊？江小姐，苏先生的朋友，他应该是走错了。周苏成，为什么你娶的人会是江离？因为我至始至终要娶的人都是江离啊。楚言，我终于等到了这一天，痛苦吧，耻辱吧，这一切都是你罪有应得。抱歉，是我走错了。我来晚了。哥，不是说好咱们2个要一起结婚的吗？怎么不等我了？你究竟想要做什么？周苏成，你想知道当年事情的真相吗？真相，楚言和颜如清杀害我妈的真相。周苏成，这件事情根本不是你以为的那个样子。你什么意思？想知道真相，就别随车。对不起，楚言，我来晚了。不要拒绝，结束了以后我会告诉你真相的。我陪你去换件衣服吧。别打了，我说别打了！住手！你为什么骗我说要娶我？为什么最后新娘变成了江离？总之是为什么？周组长，事到如今你还是不肯说出真相。原来你不仅是个小子，彻彻底底的懦夫。周组长，你回答我！啊！楚言，我告诉你为什么。因为你和你妈是杀害我妈的凶手，所以我就是要让你身败名裂。听懂了吗，楚言？你说什么？我和我妈害死了你妈？20年前，在你面前跳楼自杀的女人，就是我妈。是我漂亮，还是你妈妈漂亮？说呀，你说呀！妈妈漂亮。我赢不了颜如清，这辈子都赢不了的。如果不是因为你妈勾引我爸，我妈怎么可能会跳楼自杀？
我曾经问过你，为什么你身边的女人那么多，你却唯独选择了我？现在我算是明白。为什么？我就是要故意接近你，我就是要让你成为万人唾弃的小三儿。我告诉你，楚言，我从来就没有爱过你，更没有想过要娶你，听懂了吗？曾经给过的牵挂，郑苏成，我是不是该恭喜你，大仇得报？已不需要回答。来回争我曾经还天真的以为我们俩是真心相爱，历经考验才在一起的。浪费最宝贵的年华。有些人分是注定的，周先生，怎么能祝你新婚快乐。周思成，你真可怜呀！恨了这么多年，恨错了。我问你说什么？你一定以为你妈是个无辜的受害者吧？但你不知道的是，当年爸爱上了颜如清，要跟你妈离婚，你妈为了留住自己的丈夫，所以才找人绑架了颜如清。不可能！这是你妈的贴身佣人周嫂亲口告诉我的，不信呢，你可以去问她。颜如清逃跑之后，爸日渐消沉，对你妈也越来越冷淡。终于有一天，你妈被逼疯了。可是她怎么会怪自己心爱的丈夫呢？她把这一切都归咎于那个可怜的女人。不，这不是真的。周苏成，还有一件事情我没有告诉你，从头到尾，楚言都清清楚楚的知道周家对他做的一切的伤害，可是他都没有告诉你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爱你，他爱你，你这样伤害他，他都死心塌地的爱着你。周苏成，恭喜你，亲手葬送了自己的爱情。你要是再敢骗我，那我这辈子就真的不会原谅你了。周先生，我祝你新婚快乐。把故事娓娓道来的说，把情绪摊开之后再藏着你那么独特。楚言，楚言，你是不是认识一个叫楚言的小姑娘？我认识她，我是她朋友，我找她有急事。你是不是周书成？这个小姑娘前几天就搬走了，但是她跟我说，如果遇到一个叫周书成的人，就把这封信给他。周苏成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离开华城了。我想，我应该去恨你，可是我现在已经失去了爱和恨的能力，所以希望你不要来找我，因为我已经太累了。我现在唯一的念头就是带着小溪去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，无论他会不会醒过来，我都会在你看不到的地方好好活着。也希望你放下过去，重新开始。最后，谢谢你曾经给我的那些美好。再见。
我还在幻想夜深人静的时候，你还是楚言，笑。